踏沙鱼。踏沙鱼是珠江里的特产，肉嫩清滑，其味鲜美可口，可是模样很不好看，据说是画中鱼繁殖下来的。画这鱼的就是绘画大师李子长。李子长有只神笔，画的东西能变成活的，画鸟能飞，画鸡会啼，画月亮能盈能缺，画花朵会喷芳吐香，神奇得很。可是李子长这人不谋功名富贵，清高得很。他后来名扬广州蓝海，每天来找他作画的人数也数不清，特别是一些要显示高雅的达官贵人、富商巨贾都来登门求画，弄得李子长不胜其烦。为了摆脱这些人的纠缠，他便搬到广州最偏僻的一条小巷九曲巷去住。这条九曲巷有九曲十三个弯，又狭又长，八人大轿抬不进去，四人大轿转不出来，骑马也有困难。要进这条九曲巷，就得下轿落马，靠两条腿步行。一些高官富商要走这么一条九曲巷去求画，倒也有点不高兴，因此李子长故意选这个地方来住。谁知有个巡抚大人一次路过广州，听到李子长的画如此神奇，一定要登门去求他作画。他坐着八人大轿来到九曲巷口，一看轿不能进去，胡须翘得高过眉头，便使起威风来。他大声嚷道：李子长小小一个画匠，胆敢要本大人徒步登门，问他有几个头颅。又喝令差役说：立即传我命令，请他李子长在三个字内做好一幅画，马上送给本大人，否则就把他捉到府里问罪。李子长无可奈何，便叫他老婆帮他磨墨，把墨汁倒在一只脚盆里，然后他从床底下拖出一只烂草鞋，提着鞋耳放在脚盆里，沾了一些墨汁，在一张白纸上踏了两下，再用他的那只神笔在圆头底下画了两个小圆圈，说是鱼眼，湿淋淋的交给那个差人，把他打发走了。差人拿了画行到门口，李子长又把他叫住说：喂，这幅画可不能在水上打开呀，走吧。那巡抚大人坐在巷口正等得不耐烦，见到差人拿着画卷上气不接下气地跑回来，呵呵冷笑了两声。他接过画卷便叫云罗开道走了。走了一阵，来到珠江渡口，等轿夫把他抬到船中，他便打开画来。那差人一见，急忙回禀道：启禀大人，刚才那画师吩咐过，说这幅画可不能在水上看。岂有此理，区区一幅草图，有什么水上路上，故弄玄虚，我偏要看。巡抚大人说着，索性把画抖了开来，一看原来不过是两块圆墩墩的墨印儿，好似一对烂草鞋。那巡抚大人正想动肝火，只见那两块墨印翻动了一下，闪出几灵波光，一摆尾扑通一声跳到河里，变成了活鱼游走。这种鱼后来就叫踏沙鱼，扁平扁平的，乌黑乌黑的，像一只草鞋，成了珠江里的特产。